路透社是爆料说五月天被施压，但侯办这里是说他们暗示，就是他们的言语之间好像暗示说路透社在放假消息。我想这一次不是第一次外媒去报道说这个中国介入台湾的选举哦，其实这样的介选行为随着大选的接近，这个次数也一定会越来越多。所以我们在这边也要呼吁中国，就是我们现在是一个民主自由的国家，所以所有的选举我们都是要来进行的。那希望他不要把手伸入台湾，那我们的未来，我们台湾2300万人民会自己投票，自己做选择。想要请教，就是因为有外媒说台湾匿名的安全官员说中国对五月天涉及假账这件事情啊，然后因为现在就会觉得说有没有可能是民党的背后操作，是不是又是一记出口转内销的一个拳？你好像把答案都讲出来，出口转内销啊。他们透露给外媒，然后让外媒报道之后，才让国内的媒体接着跟着报道。哎，标准的出口转内销了，实在是很不光明正大。选举操作了，莫此为甚，又要再一次操作所谓的周子瑜事件，就不了，而且这还蛮无耻的。